这期影片会告诉你15个超简单实用的 Canva 使用技巧，我相信有很多的技巧你都不知道，看完这期影片之后你就会知道如何去更好的使用 Canva。 Hello， 我是 Grayson， 这频道主要是放关于 YouTube 频道云流量变现以及网络创业内容，我每周分享三部影片，学到记得订阅频道。首先第一个技巧就是文字加粗。在 Canva 里面，如果说你遇到个字体你是很喜欢的，但是它不能够让去加粗，就是说这个选项是不能够使用的，这个时候我告诉大家一个技巧，能够让你去为这样的文字去加粗。这里面我准备了一行文字，然后选了效果，然后选了外框。这时候你可以看到我这个文字是有圈外轮廓的，但它是灰色的，我需要更改它的颜色，我改了黑色，和这字体是一样的颜色。这个时候你可以看到我这文字就变粗了，然后可以调整它粗细，我就能够控制这个字体它粗细了，也是能够给文字进行一个加粗的效果的。下技巧就是图案关键词搜索，比如说在元素栏里面去搜索花这个关键词，然后选图像，你可以看到这里面会有很多不同样式的花的图案，比如说我喜欢这个样式的花的图案，我可以选这个三个点标志，然后选择显示所有的关键字，这时候我就知道我应该如何更具体的搜索去找到这样类型的花的图案。比如现在我搜索这样的关键词，你就可以看到会有更多这样类似化的图案跟我选择了。下一技巧就是如何分辨矢量图像和普通图像。比如说我选这个图像，当你看到你能够更改它的颜色的时候，这个就是矢量图像。比如说可以换一种颜色，变成黄色。矢量图像的好处就是它是能够伸缩的，我可以把它放很大，也可以缩很小，但是它不会变模糊，一直都是这样清晰的程度的。而假如说我选这个图像，你可以看到它是不能够让你去更改颜色的，那么这个就是普通的图像，当我放大的时候你可以看到它就变模糊了，所以这就是两者的区别。下一个技巧就是快速创建颜色面板。我首先加入一个图像，比如说这个图像，然后再选择加入一个矢量图像，比如说这个花我是能够更改它颜色的，当我选择更改颜色的时候， Canva 就根据这个图案去整理出了照片颜色，这是这个照片里面所有的颜色，所以我就能够快速选择去进行更改了，非常方便。下一个技巧就是 AI 快速更改颜色，比如这里面还是选这个背景图片，假如说我喜欢这样的颜色搭配，我想运用到我整个设计里面，那么可以右击，然后选这个将颜色套用至页面，就可以看到它会根据这照片上面的颜色进行套用颜色。如果不喜欢这样的颜色搭配，我可以再右击，再选择这个选项，就又变不一样了，非常方便。下个技巧就是，假如说我现在的设计是这样子的，我想使用这张图片它的颜色搭配，但是我不想让这张图片出现在我设计里面，我应该怎么做呢？这里告诉大家一个小技巧，我可以选择这张图片，然后选择透明度，然后把透明度调最低，这个时候你可以看到它就消失了，然后再选择位置选项，这里面选择图层，这时候把这个图层移动到最下面，高于这个背景颜色就可以了，然后就可以随意挪动这些元素了，非常方便。下个技巧就是元素对齐，你可以看到我现在这三个元素它是不对齐的，我可以全选这三个元素，然后右击，这里面有个对齐元素选项，比如说我想选择至中对齐，就可以看到它就至中对齐了，但是你可以看到这两个间隙是不一样的，所以我可以右击，选择平均分配间距，选整理，就可以看到这三个元素的间距就一样了。下个技巧就是调整画布尺寸。当你有时候做设计的时候，你需要调整一下本身画布的尺寸，想提高它的解析度，这个时候在 Canva 里面就能很快的做到了。你可以选择这个魔法切换开关，然后你可以选择这个自定尺寸。现在我的尺寸是1280像素乘以720像素，我可以调整它尺寸，比如说1600像素乘以1000像素。这个时候我可以选择继续，然后它会有两个选择，复制并且调整尺寸，或者是直接调整此设计的尺寸。我可以选择复制并且调整尺寸，现在已经更改完了，我可以选开启，就可以看到它就调整了尺寸了，非常方便。还有另外一种方式就是你可以选择右上角分享，这里面选下载，在这里面如果你是 Canva Pro 的用户，你可以快速的调节尺寸，你可以看到我可以快速的去升级成1920像素乘以1080像素，非常方便。下面展示给你更多 Canva 使用技巧，我在这且如果你喜欢这期面的分享，希望能这部影片点个赞，这是对我的最大鼓励还有支持。下个技巧就是你可以使用 Canva 去快速去除掉照片的背景，比如这里面我有准备一张照片，我需要去除它的背景，我可以选择编辑影像，然后这里面选择背景移除工具，这个背景移除工具是需要你申请到 Canva Pro 才能够使用的，你可以通过影片下方链接去获得30天免费的 Canva Pro 试用，这时候你可以看到非常快速的
这个照片的背景就被去除掉了，非常方便。现在技巧就是你也可以去除掉影片的背景，比如这里面我准备了一部影片，我也可以去除掉它的背景。我选择左上角编辑影片，这里面有个背景除工具，这个也是需要你升级到 Camera Pro 才能够使用的。然后你就可以看到这个影片的背景就被去除掉了，非常干净。下一个技巧就是你可以使用 Prisma 去把照片变成一幅画，比如这里面我准备了一张照片，然后需要选择编辑照片。这里面我使用的是新版的 Canva 编辑器，但是 Prisma 只能够在旧版的编辑器里面才能够找到，所以需要选这个选项去变成旧版的编辑器。现在我就变成了旧版编辑器了，你可以在这里面找到 Prisma， 我可以选择查看全部，这里面会有很多的效果，比如说可以选择这个效果，就可以看到我这照片就变成了这样子的画面效果了。也可以尝试一下别的效果，比如说这个效果就像是真的画出来的一样。我们也可以结合一下背景除工具，先把它的背景去除掉，然后再结合 Prisma 里面的效果，比如说选择这个效果，就可以看到会有非常不一样的感觉。现在技巧就是你可以快速的在 Canva 里面编辑 PDF 文档，这里我准备了一份 PDF 文档，你可以看到是有很多页的，然后可以上传到 Canva 上面，选择右上角的上传，这里面选择文档，现在就可以看到我就上传了这个 PDF 文档了。在我打开之后，你可以看到这些文字我都是能够编辑的，能够修改的，这些颜色我也是能够修改的，比如说更改成黄色，就可以看到这个颜色就变成黄色了，里面的每一页都是能够让我去修改的，包括这图片也是能够更换的，比如说选更改照片，比如说抄录这照片，就可以看到这个照片也被我替换了，也可以去添加一些新的元素在我这里面，所以这个功能非常的好用。下一个技巧就是你可以使用 Canva 里面的 Mockups 功能，在应用程式里面你可以找到这个 Mockups， 它具体的功能就是可以让你把图像去嵌入到这些模板样镜里面，比如说可以选择这个笔记本电脑，它展示的样子就是在一个桌子上的笔记本电脑，然后可以插入影像到这中间里面，比如说我加入一张我 YouTube 频道首页的影片，但你可以看到在左右两边会有一些黑色的区域，我可以对它进行修改，我选编辑，这里面可以让我选择是否是填满的还是选择最适合大小的，我现在是选择最适合大小，我可以选填满，这时候你可以看到我现在的图片就填满了这整个区域了。然后它又有智能裁切的功能，或者是你可以选择对齐或者选择翻转都是可以的。下一个技巧就是你可以把你的作品用 mockup 形式去展示，比如说我这里面去做了一份海报，我想使用 mockups 功能去把这海报去放到一个真实环境里面，我可以首先把它下载下来，选右上角分享，选下载，这里面选择 PNG 格式或 JPG 格式都是可以的，然后选下载，这个时候我可以选择这个样机形式，然后把这张图片去套用到这里面，就可以看到我这张海报就被嵌入到这个真实环境里面了，会有一个更好的展示效果。下一个使用技巧就是你可以使用 Canva 的魔法媒体功能，你需要来到应用程式，然后选这个魔法媒体，它的功能有两个，有影像还有影片。首先我们先看一下影像选项，这就是可以让你去输入文字，去描述一下你想要的影像， Canva 的 AI 就会根据它去产生相关的图案，比如说想描述一个景象就是锦鲤在池塘里面游泳，在底下你可以选择样式，你可以选择很多种不同的样式，比如说可以选择水彩的样式，在底下你可以选择宽高比，比如说方形的、横式的、直式的，这里面我选择横式的，然后选择产生影像，这里面就可以看到 Canva 的 AI 就帮助我生成了四张图片了。这是第一张图片，你可以看到是根据我的意思去生成的，看起来的样子还是不错的。然后这是第二张图片，它是有带有不同的风格的。然后这是第三张图片，它是会有不同的颜色搭配。而这个就是第四张图片了。总的来说，它能够根据我输入文字去产生相对应的图案。再来看一下影片选项，它也是一样的原理，你输入一些文字去让 Canva 的 AI 去生成相对应的影片形式，比如说我输入文字就是自然光照耀下以专业电影摄影风格呈现出积雪覆盖的壮丽山脉，可以看一下产生的效果，现在就可以看到 Canva 的 AI 就帮助我生成了相关的影片了。当你把鼠标移动到这上面的时候，你就可以预览，或者是你可以点击一下就会出现在你的画布里面，我可以播放一下，你可以看到效果还是非常不错的。如果你不喜欢这样的效果，你也可以选择再产生一次，但这里面大家需要注意，它是会消耗点数的。我作为 Canva Pro 的用户，每个月我能够使用50点数，就是能够使用50次。刚才我们通过 AI 去生成了图片，我们也是能够去把这个图片去变成影片的。比如说可以选择这个图片，然后选择这三个点标志，去选择这个产生影片。现在就可以看到 Canva 把刚才图片变成影片了，效果还是可以的，大家可以多去尝试一下。Canva 真的是越来越好用了，特别是现在加入了很多AI 的功能，你可以看这些影片，
如果觉得这期影片对你有帮助，希望能这部影片点个赞，一定要记得订阅我频道，了解更多关于 Canva 内容，追踪我 IG， 能够更多互动。那么下期影片再见，拜拜。